我叫麦欧兰·特拉克，我是2018年大学毕业之后就回到喀什古城自己的家乡，在古城里面开了一个文创店。当时我是在上大学的时候，我是学的医学，但是自己对这种人文历史设计艺术这些特别感兴趣，然后就想做一点就文创产品，一边在学校勤工俭学，一边兼职就赚自己的生活费。在大学的时候就做一些文化衫、手机壳周边产品、文创产品，所以大学一毕业我就回来就选择了创业。现在古城里面有160多家开旅拍馆，但是我们从来没有会把他们当做自己的竞争对手，我们的定位就是完全不一样。因为就从做造型到整个服务的结束，从取景然后做造型，就一切都是做得很细。我们为什么要给你化这个妆，我们为什么要给你穿这个衣服搭这个首饰，我们为什么会在这个景取景，我们都会给他们从头到尾会讲，就是大家从头到尾的体验感，那个参与感可能会特别好。不光光是一个穿着异域特色的衣服去假装2个小时的当地人去拍这个形式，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复原或者是回到过去的一个缩影。我们对自己的定位、对自己的品质、对这些客户的所有的体验感有非常大的差异，所以就是我们在这么多的这些所谓的旅拍馆里面脱颖而出的原因可能就是这样。你这两边露出来了。我叫艾泽提艾利，我是入迷文创的合伙创始人之一。我跟麦欧兰是在大学的时候认识的，我们是舍友。在大学的时候就关系就比别人好，感兴趣的东西也类似。上了一年班之后发现就自己的这个专业其实并不太适合自己，自己也并不是很喜欢。然后跟家里人就闹了一阵，到后面还是辞职。他在创业一年之后我加入进来，我专业不是摄影，但是呢我们也是毕业之后边创业边学习，也一直在不断的去提升自己。以微笑。现在是就这样干到现在是第5年了快，希望之后能更好。我做这个事儿，家人的原因，就我妈是裁缝，喀什小有名气的裁缝，然后我爸最早是开技术学校的。我毕业之后回来一说我要创业，而且我也要做这个就是设计类的这行的时候，我家人都惊了。就是我第一次离家出走也是因为家人也有跟我吵过、闹过、骂过、哭过、求过，然后各种方式都不管用。因为我当时已经就是心里已经有这个定位，已经就是有这个底气了，没有人就是能左右我未来的方向，但是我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很快就说服了他们，甚至从反对就是家人，现在就是全程家里，我妈就一直在给我做衣服，我姐姐后面她也辞职出来就是自己专门去学化妆，给你做化妆，然后帮忙看店。后来我们今年开了这咖啡馆，哥哥也辞职自己去学咖啡，然后学完之后现在在负责我们这个咖啡馆里的咖啡师，全家人都在参与。我们也希望通过我们的拍摄，通过我们在做的事情，让更多的人去了解喀什。它是一个有非常珍贵的浓厚的历史背景的一个城市，所以我们目前选择的就是用文创，用我们的拍摄去把我们的家乡推广出来，让更多的人了解喀什。